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宅评论。建议来到宅评论的朋友，用听的取代用看的，让眼睛休息，减少眼力耗损。节目开始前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并分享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各位。好，回到我们主题，今天呢、一早看到新闻，也是吓了一大跳。新闻说什么黄安好像确诊了嘛，然后发高烧，听说也买不到药，然后刘乐言听说好像也是什么咳嗽咳得很厉害，但是却抱病上工啊。我是觉得说我不想多说什么啦，毕竟虽然他们两个很可恶，因为舔共舔到很可恶的地步，甚至整天对不对那边消遣台湾，让我非常愤怒。可是生病的人嘛哈，我也不想多说什么，但是我必须要从这个事件来分析一下，现在两岸的怎么讲，两岸整个态势真的是差很多啦。大家应该知道，我之前对什么民进党的防疫是非常非常不满啊！我不投民进党原因，大家应该很清楚。好比说，民进党对不对不执行死刑，还有说什么民进党防疫做得烂啊？防疫做得烂我就说一下，我对民进党防疫其实非常反感，对不对？不只是2021年的4月下旬啊，因为2021年4月下旬是台湾疫情最严重的时刻，对不对？大概1万多人染疫。700多人死亡嘛，啊，其实这是真的是我不客气的说，这个应该是防疫破口造成的，因为病毒应该是从境外移入的嘛，基本上病毒不是产自台湾的嘛，所以如果说台湾的边境管好，基本上不会有这个问题啊。其实不只是2021年4月下旬我就很不爽，其实2021年的大概3月中3月下旬我就已经非常不爽了，因为我是这样说，我是这样看的哈，2020对不起。我再说一次，2020年的3月下旬我就非常不爽了，因为2020年的3月下旬有几个事件让我非常不爽。第一个就是说，2020年3月下旬，张尚存的儿子竟然可以出国，而且是到到美国去，对不对？当然那个官方当然说什么，美国那时候警戒还没有到非常高的地步啊。问题是你们民进党对不对？你们常宣传说什么？还郑红的节目常宣传说美国啊，或者是欧洲防疫做得很松散嘛。结果你看嘛，郑红仪在他的正知道的节目2月28号的时候说什么？什么意大利疫情很严重？结果呢？意大利疫情很严重，结果台湾竟然开放老百姓去希腊，结果这些去希腊的人啊，在2020年3月下旬把病毒带回来啊，有的还传染给同学，我就觉得民进党在这方面我是非常不满意，对不对？更何况2020年的2月8号，陈美凤，我再说一次，2020年的2月8号，陈美凤接受民事访问的时候，他就说，这个疫情啊好像很严重。啊，应该不要出国啊！你看陈美凤没有医学常识嘛，陈美凤也不见得比我们一般人聪明啊，对不对？她也没有医学专业，但是她都知道说什么，她不应该出国啊。当然，我不是说陈美凤比我们一般人笨啊，我是说基本上她不见得比我们一般人聪明，也不见得比我们一般人笨，就大家知识都差不多嘛，对，知识含量对不对？她没有比我们陈美凤没有比我们聪明，也没有比我们笨，但是她就知道说啊，不应该出国嘛。是不是？我相信他知道的概念，我们大部分人应该也知道。但是为什么你政府还开放人家出国呢？对不对？2020年的3月下旬，很多人是没有打疫苗的。我不要说2020年3月下旬，很多人没有打疫苗。2021年4月下旬，很多人都没有打疫苗，那更不用说2020年的3月下旬，对不对？你怎么开放老百姓出国，然后把病毒带回来传染给国人，对不对？然后你看2020年3月下旬是这个样子，后来风波过了，我就想啊，算了，不要跟政府计较。结果2021年4月下旬又搞出这个，所以我对政府的防疫非常不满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毕竟那些被染疫的或者是死亡的，他们是不应该被染疫或被死亡的是不是？我觉得不应该说为了挺民进党，然后就把民进党讲的好像很神圣不可侵犯，对不对？开玩笑，民进党会比人民重要吗？更何况这防疫破口是民进党造成的。骂完民进党，当然要说一下中共或者是那个什么黄安刘乐言的事。我是觉得黄安刘乐言你们我不想要冷嘲热讽。加油添醋，但是我不客气的讲，你们染疫我真的不会太同情，
对不对？你们整天说什么中国祖国多好，请问一下，你们中国祖国在这件事情上都做得那么糟糕啊？是不是？怎么会搞到说什么？哎，开玩笑，现在疫情都已经快要3年了，你们怎么中国对不对？黄安听说还买不到药，结果他还把药的名字念错嘛，应该是布洛尼嘛，哎，布洛芬嘛，对不起，布洛芬，结果他念成贝多芬，哎，是布洛芬啊，不管是不是布洛芬，可能布洛芬我不知道是不是，我等一下再查一下。反正那个药的名字不是贝多芬就对了啊。好了，不管了，重点是你黄安确诊了，对不对？应该现在也很不舒服，听说发高烧嘛，发高烧不会很舒服的嘛，对不对？结果你看你买不到药，所以这代表说中国整个怎么讲都没有做好准备嘛。很多人就说，不是说你们。很多中国的网民不是说什么啊？当初什么啊？你们不是要什么开放吗？啊，现在开放了你们又骂啊！当初不开放你们也骂，当初封城你们骂，现在开放也骂，讲什么废话？我们当初 OK 啦，对啦，因为我们当初讲说不该，对不对？不该这样贸然封城，是因为你们没有做好准备。后来我们觉得要封城，后来我们觉得封城之后要赶快开放，是因为。我们觉得说你们应该可以做好准备，结果我不知道中共能力那么差，因为我可能都是用台湾人的角度去看嘛，因为基本上我刚才讲嘛，我对台湾的政府对不对之前造成防疫破口是非常不满的，但是至少我们对不对，我再怎么样对民进党不满啊，可是我们都还是有个纠错机制嘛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。一阵子之後，当然有个阵痛期啦。我再说一次，我非常痛恨民进党的防疫破口。我觉得民进党防疫破口做的真的是非常可恶啊，让人民遭受那么多的痛苦。但是对不对？他至少事后还是有改善嘛。啊，结果你们中国不是啊，你们中国对不对？你们中国是怎么样？这边胡搞瞎搞，那边搞了3年，结果呢，哇！人家世界各国都不断的要开放了，台湾也要开放啦。对，我们12月1号听说有的人出门就可以不戴口罩，但是大部分人出门还是戴口罩。你看我们台湾也开放，世界各国都要开放啦。结果啊，你们中国这边胡搞瞎搞3年，结果呢，你们中国疫情现在才开始，我真的是不知道你们中国政府在干什么啊，非常的可笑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基本上你不管是你要封城也好，或者是你要开放也罢，你要做好准备嘛。你要封城的话，请问一下，你的医疗物资供应得上吗？你的食物供应得上吗 ？OK， 你要开放，对不对？基本上开放也不是在冬天开放，应该是在怎么样？春天、夏天嘛，春夏开放嘛，而不是在秋冬开放，因为秋冬是怎么样病毒的好发期嘛，对不对？你这样在秋冬开放，你不是要让病毒这样起来吗？而且更何况对不对？现在中国听说死的人很多，对不对？八宝山啊，是不是？北京八宝山那么大排长龙，尸体烧不完嘛，不是尸体啊，大体烧不完嘛，很多人就这样离开人世。有的老人怎么样？有怎么讲？有慢性疾病的老人身体就是比较不好嘛，是不是？然后就这样离开人世了。所以你们中国根本是没有准备好的，而且听说专家说什么，大概会有100多万到200多万的人染疫死亡。而且可能中国可能会有什么，好像说什么会有8亿人感染，他是好像照模型去算的啊，这是专家说的，我不是专家，我是觉得中国完全没有准备好，对不对？你看从黄安这个案例就可以看出来嘛，怎么会连个药都买不到的？然后那个刘乐言好像也没有，对不对？怎么会抱病上工？你是没有去医院吗？啊，当然不对，他现在去医院也没有用，因为现在医院是人满，对不对？人潮拥挤嘛。很多更严重的都看不到病，看不到医生，等排队嘛，甚至很多医护人员，对不对？带阳上班，什么叫带阳上班？就是自己医护人员本身就确诊，然后再帮人家看病，这就是中国现状，完全没有准备好就贸然开放，是不是？你中国在这段期间，对不对？疫情3年，请问一下，你中国老人疫苗施打率有提升吗？你的 ICU 病床有提升吗？还有你相关的整个医药配置，你有做好吗？完全没有嘛！整天去搞什么方舱啦，
然后大白啦、核酸检测搞那些没有用的东西，你把钱花在那些没有用的东西，结果这些有用的一项都没有做，都没有好好做，对不对？这样防疫怎么会做得好呢？所以啊，哎，我是觉得黄安、刘乐言啊，你们哦，我不想多说什么，你们就好好在中国待着啊。社会主义铁拳，你看现在就显现啊，是不是？现在就显现了啊！我也不想要对你们什么冷嘲热讽，说一些什么非常难听的话，但是啊，我是觉得你们既然选择在中国，我现在只是一个怎么讲，只有一个希望，就是你们不要回台湾，不要把病毒带回台湾，台湾并不欢迎你们啊！我也不想要对你们说什么难听的重话因为这样好像又显得不太厚道，但是我也不想要怎么讲，对你们太客气只希望说你们不要把病毒带回台湾好不好？就这个样子，好，这一集先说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节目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并分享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各位。